嘿，各位安，欢迎来到黑影工作室，我是面包。今天要来玩一点 KQ。记得上一次我们带着可爱的小笑石一起逃跑，然后我们建一还为了建一为了他右手臂还中了一把剑，痛得半死。看来是跑出来了，大成功。总一说：“笑死，这个房间不，你想做什么？笑死，进这个房间不，开场就这么恐怖，我不。”总一把笑死领进房间之后，然后自己在通道上左右窥视。你想做什么？没有追过来吗？是不是甩开了香田？手冢也没追来吗？在确认之前是不能休闲休息的。遇见，是叫遇见，不是叫锦衣。记错名字了，抱歉。笑死在房间里呼唤总一，他非常在意总一被十字弓射中的手臂。被射中的地方虽然很幸运没有出太多血，但血没有止住。制服的那位置被染成红色了，而且仍然在扩大。对不起，笑死了。现在能不能暂时不要发出声音？但总一并不在意3事，反而是慎重的返回原路，然后在角落里窥探了通道深处后，才慢慢走回房间。好像没事了，没人追过来。遇见，总一的脸上稍稍露出放心的表情，笑死鼓起了脸颊，然后抓着总一没有受伤的右手。笑死，快点，快到这里来！好刺激哦 ！Excellent。接着，他把总一拉进房间中央。请坐在这里，遇见。笑死让总一坐在木箱上，然后绕到他的左侧。痛吗？痛死了，帮我呼呼。面对总一手臂的剑，笑死一瞬间退缩了，但立刻鼓起勇气看向总一。刚才还感觉疼痛，现在觉得很热。我想要把剑拔出来，然后包扎一下，可以吗？拔吧。然后他拿出一个小急救箱给总一看。你哪来的急救箱？太神奇了！可以，急救箱哪来的？是在遇见做的箱子里发现的，还有其他东西。总之可以包扎伤口了，太帅啦！在这个箱子上，总一不禁站了起来。遇见，是。笑死再次坐到箱子上。求你了，让我治疗吧。好吧，让你治疗吧。他是认真的，我也觉得他是认真的。总一看见那认真的看那认真的眼神，放松了全身。拜托你了，笑死。嗨，他终于露出微笑了。好可爱。要拔了，你要拔什么？你不要要拔就马上拔出来好不好？不要拔太慢了，会很痛。用力拔哈，狠下心拔。我也这么认为，狠下心拔吧，就跟小时候拔牙一样。笑死，一只手握之间，一只手握住总一的手臂。我不敢看。碰到剑的疼痛让总一皱了一下眉头。请稍微忍耐一下。我忍得住的。然后笑死深呼吸后，一下子就把剑拔起来了。哇，你好强！好痛啊！幸运的是，剑被一次性的拔起来，但拔剑时的剧痛让总一卷起了身体，一定很痛。他隔着衣服紧紧按住伤口。遇见，
孝史蹲了下来，从下面看总一的脸，他担心的注视总一。没事啊，没有错，在女孩子面前总是要装的 man 一点。总一不想让他露出那种表情，忍住痛苦抬起了头来，强烈的痛处渐渐袭来，变得难以忍受。要不要把衣服脱掉？哇！这一集好刺激哦！我的天哪，好刺激的剧情啊！站起来的孝史摸着总一的手臂，要爆炸的话就要把衣服脱掉。啊，好啊。总一为了不刺激伤口而慢慢的把手放在制服上。哦，脱热。在孝史的帮助下脱掉上衣和衬衫，只留下一件 T 恤。T 恤和左侧袖子已经被染红。伤口正好在袖口那里，要消毒了，痛也请忍耐一下。好，我会忍住的。孝史卷起了 T 恤的袖口，然后从急救箱拿出了消毒药。不，仔细观察这集急救箱，它的颜色醒目，在这座满是尘埃的建筑中大放色彩，给人强烈的影响。只有这个是新的。是特意放在这里的吗？总一有些不理解。明明是让我们互相残杀，却准备了急救箱让我们治疗。总一觉得这其中很矛盾。这样做到底有什么意义？痛！撒上消毒药的同时，总一停止了思考。请忍耐一下，应该没有刚才那么痛。好，我会忍住的。就算那样也还是痛啊！只是一瞬间下意识的说出了那个名字，谁的名字啊？没什么，痛就是痛，只是和刚才的痛完全不一样。总一改口说：“不要像小孩子一样说话，遇见。”天哪，好像妈妈哦。孝史并没有在意，苦笑着继续包扎。这样就可以了吗？可以。缠好了绷带后，孝史用橡胶和金属制的钩固定了绷带。虽然有一点痛，但是稍微活动一下看看吧。知道了。我会动啊！跟新的一样。总一慢慢的活动一下左臂。伤口轻微的摩擦和疼痛感，这已经不是问题了。绷带包扎的恰到好处，哇，好棒哦！有这种老婆真是太好了。好像没问题了，谢谢你，孝史。不用谢，举手之劳。终于派上用场了。合上急救箱的孝史开心的眯起了眼睛。不用在意那种小事了。总一也笑了。孝史似乎很介意自己什么事都没有做，但对总一来说，孝史只要在那里就有着特别的含义。多亏有了孝史，帮了大忙。真的吗？比如说，孝史有些不安，抬头看着总一。比如说，你是我遇到的第一个同伴。他觉得总一是因为关心他才这么说的。是这样。总一瞬间语塞了，然后他然后立刻想到了不会被误解的说法。在这个地方，一个人是很困难的，会感到恐惧。恐惧？是啊，一个人的话很不安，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，待上3天一定会疯掉。孝史的表情似乎平缓了些，所以说孝史确实帮了大忙。好会说话。现在就是这样，想到自己独自一个人受伤精疲力尽，到处乱跑，就会感到恐惧。那时候的我，不知道会是什么表情。孝史也跟着考虑起来。如果只是一个人在这里的话，被香田和手冢追赶，然后受伤，那时候自己的心情
那时候的表情。所以，请笑死别再去想你要发挥什么作用了。我只希望你不要死，和我在这里直到最后啊！还有一个理由，但是总一说不出口。什么理由啊？我有点好奇。谢谢。笑死笑着点头，在他微笑背后，觉得正因为如此，才要帮总一的忙吧。有点可爱。原来是这样，放了很多东西啊！是的。总一打开了自己做的木箱里面看，笑死也在身旁。只看过木箱一次的笑死，并不太清楚里面放过什么东西。想着要帮总一治疗，就慌张的带有红色十字标记的急救箱出来。里面有食物诶，笑死！从箱子中取出一个袋子，里面有应急食品。袋子旁边写了可携带式的炉子和锅。遇见这个，虽然紧张的笑死叫了一下总一。他抬起头递给总一一个棒状物。这个东西也在里面，什么东西？这是刀吗？居然有刀，还挺大的。笑死拿着是大型的匕首，大型的匕首。为什么要叫大型的匕首？为什么不直接说剑就好了？匕首插在刀鞘中，即使不算刀鞘的部分，也能感觉很巨大。说不定还有切菜的菜刀。难道说这是军刀吗？总一从笑死那边接过匕首，小心翼翼的拔出来，和想象中的一样，是宽刃的匕首。在那不知名合金材料制成的厚重刀刃上，可以看见自己的脸。可能是因为有油，刀刃发出七色的光，让人感到不安。要用这个来战斗吗？总一那样想。或许香甜的十字弓就是这样放在箱子里的。好厉害啊！感到不安的笑死，吞了口水。帮了大忙，看起来很方便。你在想什么？不会吧？该不会主角的那个杀心起了吧？方便？是啊，看难得有应急食品，如果没有开关器像样的东西就很难办了。好险，他不是在想什么歪主意。king，总一看着应急食品的袋子，用匕首指向罐头。呵呵，遇见现在的罐头是不是要起汁的？是吗？我没有在吃，我很少在吃罐头。笑死的表情不再紧张，又恢复笑容。我喜欢这个 BGM， 还蛮轻松的。但是做饭的时候还是需要，这里面又没有菜刀。总一把匕首放回刀鞘，指着箱子说：“确实是这样。”呵呵，笑死很开心。没办法，刚才被十字弓狙击过，总一看到笑死的笑脸也安心了。他很清楚笑看到武器会不安的理由。笑死擅长做饭吗？差不多。哇，这是什么剧情？根本就是夫妻。笑死的笑容改变，只有露出了一点自信。我虽然也会做饭，但是不怎么擅长。我只会煎鸡蛋，我超逊。那就让我来吧。根本夫妻。这一集怎么这么刺激？笑死从箱子取出了炉子和锅，可以拜托你吗？嗨，那就这样，这个就给你当菜刀了。好的，哈哈哈哈。总一作为菜刀的军刀放在炉子的箱子上，微笑的笑死不再对匕首感到不安，依然这样笑着。对他而言，这匕首大概，对他而言，匕首这个概念已经成为了菜刀。真的吗？我印象中的匕首都很短啊！他的笑声止住了，怎么了？遇见那个是什么？放在炉子箱子里，好像有什么东西，会不会是瓦斯罐？
笑时说着向箱子中的，笑时说着看向箱子中放炉子的地方。哦，背景音乐没了。总一看着箱子，那里有个和火柴盒差不多大的塑胶盒。看来炉子就是放在这个东西上面。这是什么？总一伸出了手，把东西拿了出来。哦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东西很轻，这是什么？是看起来像我们以前的那个电动玩具在插的卡带，然后放在手中仔细观察，是什么东西的零件嘛？这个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实况就先到这里为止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点个喜欢；想继续看我的影片，也可以点个订阅。那我们就下一次实况再见喽，各位拜拜。